No, 我是 No, 我们今天要干嘛呢？现在已经来到我们的超 Z 世代，对不对？可是呢，我们要带出我们一点特别的玩法，让我们的玩法进入到全新的一个世代哦。今天要介绍一个非常非常屌炸天的一个战斗盘。我跟你开玩笑，我自己在拿到的时候，我就先偷玩了几场，跟你讲，玩起来超过瘾。这个战斗盘的话，其实是非常非常古老的战斗盘，是我国小那年代战斗盘，所以我们事不宜迟，我们看一下东西，大家讲讲好不好？东西哦。我跟你讲，你们99%的人一定都没有看过这个战斗盘。这战斗盘是什么呢？请容许我按下一个开关。有没有？它这个中间这个盘是会旋转的。你们在讲说，那完全一定跟那个邪神战斗盘一样的 ？No, 这个呢，它叫做死斗竞技盘，因为它还有附其他另外三个道具，就是它的道具非常非常佛心。还有这个计分板，可以这样抓在这里。比如说你们要计分的时候，可以直接这样计分给你们看，非常非常酷。它一共的分数啊是可以到1分、2分、3分、4分、5分，它一共可以到5个分数。这次的比赛是5分采集的哦。另外呢，为什么我说这是死斗盘？因为它有附这三个，这三个就是墙壁。这个墙壁的话是怎么用呢？我先装给大家看。不行，这好像先贴。好，我今天是破例的要来贴一下我们这个贴纸。我装好了，它一共是这样。好，它一共是有这三个盘，然后这三个盘的话，大家看一下，它每个都会有个点数。这点数是干嘛用的呢？当我的陀螺，假设我们的超意这样子，比如说我要冲出去之前，我撞到这个三，对不对？我就等于说我得了3分。如果这样，假设我撞到冲出去的话，那这样等于说我们一样得到3分，可是对方得到1分。所以我们这一次的玩法是说呢，它除了基本的爆裂2分获胜，击飞1分，转停1分，除了这三个基本规则之外呢，它还多了这三个狙击板，我会这样子一口气这样大大大，这样我们就6分，对不对？这样我也可以算是直接获胜哦，真的非常非常特。特殊玩法，所以到说，就算你冲出场，你一样会有分数。虽然对方也会得分，可是呢，如果万一你撞到的是3点冲出场的话，这样直接是一口气拉开2分的差距，而且自己还不会爆脸，算是一个非常非常特殊的玩法。所以我们就事不宜迟，马上打给大家看好不好？来 ，Let's go， 好来了、哦。我先说明一下啊、哦，其实它这个算是偏有点松。如果万一我是撞到这里而导致把它震倒的话，不算分。假设我的超意先撞到这个，另一颗陀螺才从这边冲出场的话，也不算，是要算当下撞到那个人，一旦撞倒就得是超意得分。我们就今天我们。只打全攻击，第一场的话就由我们双主角来为我们示范一下，好不好？来，我跟你讲，超意在这场上就是猛，先拿5分的获胜。哇，这样怎么算？等一下，我要看他重播。经过我刚才反复的确认之后呢，阿基里斯是先获得2，然后我刚才注意到这个3分的板子是被震倒的，而不是被人家撞倒的，然后是优先爆裂之后呢，阿基里斯才撞到第二个板子，所以阿基里斯只获得2分，好不好？来，现在0-2，2的板子他是要自己倒，所以阿基里斯并没有拿到分数。然后呢，我们的超一战神撞到第三个板子，直接冲出去，3-2，来，哦，好紧张哦，阿基斯再获得1分，所以他总比是3-3。也要由于我们的超一战神抢先碰到的板，所以他就是直接以5-3获胜。换我们的下一组人马，这完全超爽的。来，下一组人马是我们的砰砰羽蛇跟我们的噩梦神枪。来，好。我们的羽蛇是在前面先一口气先获得了2分，同时间呢，我们的噩梦神枪也获得了1分，所以现在2-1。好呢，噩梦神枪刚才已经被冲出场，所以是我们羽蛇再获得1分，所以是3-1的局面。好，大家已经确定了，在刚开局的时候呢，我们的冲击羽蛇就先碰到我的板，抢先获得2分，所以呢是5-1结束这个比赛，好不好？来，非常非常精彩，这玩意好爽哦！来，换我们的下一组人马。好，再是我们的最后一组，就是我们的属于他们自己的战斗盘的这两颗陀螺，好不好？1、2。
给我看他重播。好，我们刚才看得非常非常仔细，二分的板子是一下就被震倒了，所以没有人获得分数。龙骑士呢，就差这么一点点的撞三，而三是被震倒了，所以三也不算。可是龙骑士呢，还是有确定获得一分。再一次呢，龙骑士转停，所以我们的猎人再获得一分，所以目前的比数是1-1。来，第二。龙骑士这样表现非常的猛，还可以撞倒一跟三，只要一个获得4分，龙骑士直接到5分呢。可是猎蜂也不是很唏嘘的，一口气冲到这2分，虽然直接出界了，所以他也获得2分。可是呢，是猎蜂比较早出界，所以龙骑士再获得1分，刚好0分。好，没有啊，所以他一共是6-3获胜，好不好？下面这一场的话，单纯是我很好奇，这两颗碰在一起会发生什么事情，好不好？我觉得这样的话你应该超扯了，来啊。欸、太凶了吧！好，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次的超古老战斗盘开箱，好不好？欸、其实我要老实讲，这个战斗盘其实打起来的爽度是很爽，你知道吗？在攻击盘，因为场地很小，然后大家移动速度都很快，随便都会撞到墙，撞到墙反射那一瞬间呢，攻击就这样。你知道这完全爆冲，你知道吗？每一下的威力都是爆强的，打起来超爽。如果能有管道可以入手这个观众啊，务必去尝试一下吧，这个是真的非常非常好玩。以上就是我们这支影片，如果喜欢这支影片，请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。好，每周都是玩潜水的发布影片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